是破坏式的创新、哦嗯、那您个人是一个创新的指标性的人物，也打破了许多框架，那您如何定义破坏式的创新？是这个其实是一个翻译的词嘛，就是 disruptive innovation。其实破坏在这个中文翻译的时候，它的有一种负面的感受，好像说不去顾虑社会的影响，或者不去顾虑别人的想法。可本来在英文 disrupt 它其实只是扰动的意思，所以意思是说，当你在做扰动式的创新的时候，你可以先去跟你想要 enjoy 你的创新的这些朋友们达成一个新的共识，一个新的协议，而先不需要去理中间的这些中间者的这些想法。这个呢，其实就是网际网络上面的创新的一个最基本的想法。什么是网际网络呢？网际网络就是一群人聚在一起，大家愿意用一个叫做 end-to-end principle， 就是说我想出了一套新的架网站的方法，你想出了一套新的做浏览器的方法，我们两个之间不需要经过中间我们所有电信商的同意，我就可以开始用这种新的方法去分享出我的网站、我的服务、串流、影音、BitTorrent， 所有这些东西发明的时候都不用先问过中间的这些电信商的同意。那所以这个最基本的我们叫 permissionless innovation， 就是不用先问过谁的创新，对我来讲就是所谓的 disruptive innovation。 它并不是为了要破坏既有的这个系统，它是想要想出一个新的做法，让现在既有这个系统也许慢慢就没有人用，但是并不是去攻击它的意思。嗯，好，那您个人呢，就是在求学的时期啊，我们知道说是有一个触发点，然后接触到科技及网络，然后自己了解自己的长才，然后进而发展这项天赋。那是什么样的触发点称就是让您就是觉得这个科技及网络是一个趋势？程序上一题，其实我不用讲程序上一题，但是程序上一题，我在1994年的时候开始投入所谓的全球资讯网的发展。94年在全球资讯网上面是第一次让大众而不是只有研究人员开始使用 World Web， 因为浏览器尤其是图像式浏览器的这个普及，让大家可以开始分享整篇的论文，而不是只有一些基本的目录资料。所以呢，当时因为接触到了这个 World Web， 我就发现说原来在网络上面许许多多的这个工作者，他们都会自己把自己还没有发表的论文就先放在网络上面让大家集思广益，这个叫 preprint。那我接触到第一个网站叫做 Archive ARXIV， 那这个网站现在还在，也是我们所谓的 Open Access， 就是学术人员他不需要经由现有的期刊系统就可以先取得大家最新的学术分享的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基石。所以说当我接触到这个之后，我就回去跟我的国中校长说，哎，校长，你本来跟我讲说我如果想要跟我这个比较喜欢的一些做像人工智慧的一些大师工作，我一定要把国中念完，高中念完，考到一个好的大学，然后考个 GRE 啊什么东西，然后去他的研究室，他愿意收我当指导学生啊，可能经过10年的时间我才可以开始跟这位大师一起工作。但是呢，校长，我昨天写了一封 email 给他，他马上就回了，而且还是用汉语拼音回的，意思是说我英文不好也没有什么关系。所以这个告诉我们说，其实他打破了本来那种你要先经过一个学术中介机构才能够一起进行研究旧的这个旧的系统，它打破了这个系统的新的规则。说穿了，就是 email 跟全球资讯网而已啊。那这两个都是说，让我们可以绕过这个原有的系统，就开始进行工作。因为反正隔着荧幕，他也不知道我才14岁，所以意思就是说，任何人只要是有共同的价值，就可以开始一起进行创造。那所以我用这样子创造出来一些人工智慧的工作，哎，确实也就是得了这个全国中小学科展的应用组的第一名啊等等。可是随着这个拿来的这个高中保送资格，我就跟校长说，哎，我不想用了。那校长，麻烦你帮我瞒着教育局，因为当时还没有实验教育的条例了，所以就是说麻烦帮忙瞒着教育局。然后如果有人说这个我有没有来学校，就稍微挡一下。那校长也很开明，就是我在跟他讲了道理之后呢，他说好，那你就不用再来学校了。所以从那个时候开始，我就自己开始自己的学习的一个工作。啊，也是一个非常特别的一个经历哦。就是在您去就是您不是一个受正规教育的人，但是我们知道，就是您都从不会停止学习。那我们很想请教的是说，可以请您分享，就是怎么样去有系统的去学习这件事？是。我想我们在这个做实验教育的时候，我想先强调一点，就是说虽然我当年
做实验教育，航航很理性看到学校校长特别保护，当时像曾雅妮啊，或者一些下围棋的国手啊，都是有一个特别保护他的校长，然后让他可以在上学的时间去做自己自发的事情。但其实没有多久，台湾的实验教育三法就开始进行讨论示范，现在呢已经有高达10%的学生可以用这样的方式来进行实验教育，甚至一路到大学，他们都有多元选材啊等等的方案。所以可以说，实验教育已经不再有离经叛道的破坏式的这个创新的特质，它已经是我们台湾教育系统的一个很根本的一个部分。所以说，不管你是在体制内，所谓在体制外，其实我们在新的课纲，就是今年要上路的课纲，都强调一点，就是自发、互动、共好这三个顺序。自发的意思是说，这个教育系统并不是从上而下强加给你，而是说从这个学生的需求出发，他觉得社会上有哪些不公义的事情，环境上面有哪些可以修补，或者甚至让环境更永续的事情，他在他的在地的经济发展上，他看到了他好可能说人口空洞化啊，或者说青年外流啊，他如果是在一些偏乡或者这些地方，他随时随地都会看到值得解决的问题。所以从这个他觉得值得解决的问题开始出发，这个就是所谓的自发的学习。那这个我们在新的课纲有个专有的名词，叫做一生一课表，每一个学生按照他的自发去定出他的课表来。那这个不管体制内体制外都是通用的。那第二个就是说，当你有一个 自发的问题的时候，我们就好像在一个跑道上面，以前的教育都是鸣枪起跑嘛，都要往同一个方向跑，跑第一名、第二名、第三名。那当你有一个自发想要解决问题的时候，你就一转身往你看到那个问题方向，哎，你就赢在起跑点上啊，因为没有人跑这个方向嘛。那在这个过程里面，当你赢在起跑点上之后，你的同侪就不是跟你同一班的这些人，而是在别的不同地方也想要解决同样的问题的新的这群人。那跟这群人的互动，势必就会碰到不同领域、不同的文化、不同的语言、各种不同的背景的朋友们。那这个时候要学着跟他们用这种跨领域的方式去互动，这个系统就是建立在一个好的社会支持系统上面的一个学习系统。那最后第三个就是共好。共好的意思就是说，我们最后做这些东西都是为了下一代、下下代，可能七代以后的世界。我们并不是好像说我们是把这些来当做工具来使用，我们不是把自然当作工具来使用，为了成就自己的一时的功业啊什么东西，而是说我们这些自然的永续，这个才是目的啊。或者说你在互动的过程里面碰到的不同的文化，尊重这些文化它的传承、它的保存，这个才是目的，是把别人当作目的，而不是把别人当作工具。这个时候就比较容易找出一些共同的价值，这个形成共同价值的过程我们还叫做共好。那当你走到这一步的时候，其实这整个学习系统、学习脉络就会自然的去形成，那每个人就可以有自己的一家之言的同时，又是能够跟别人在价值上面进行结合。好，那我们知道在您担任政务委员以及在您的推动底下，就是我们行政院呢也陆续通过了社会的创新方案，还有数位国家创新经济 Digital Plus 的方案等等。那您希望这些由科技数位趋势带动下的创新方案可以让民众具体可以感到哪些效益？是其实我们现在就是有一个口号叫做用社会创新来带动法规创新。我们在民间许许多多的创新者都告诉我们说，其实他们需要的并不是国家的所谓的扶持、补助、重点产业，而是说不要挡他们的路，他们想到了一个新的东西，不要觉得说好像跟我们看到的不一样，跟法律制定的时候不一样，然后就好像新的东西还没有机会长，就透过一些解释啊什么就把它扼杀掉了，只是因为我们是一个成文法系统，我们好像法律没有说可以做的好像就不能做这样子的一个感觉。所以我们推动这些方案后面有一个共同的想法，就是说只要法律没有说不能做的就都可以做，而且即使法律说不能做的，只要你能够提得出为什么这个新的做法对公共利益有帮助，那么我们就透过一个叫做沙盒，就好像小孩子玩沙 sandbox 这样子一个机制，让你在有限的空间里面小规模的做给大家看，说违法啊，不能说违法了，提出新有的法律、新有的法规，用这些新有的法规来做，到底会比本来的做法好在哪里？好比像说，像我们在开户的时候嘛，都要双证件，
那双证件呢，临柜办理呢，很多朋友觉得麻烦。那但是呢，就有朋友想说，哎，那我手机办的时候已经用双证件验证过了，我是不是可以用那个电信商在那个 SIM 卡的申请的时候就已经当做开户的依据？或像说，有些朋友们觉得说，哎，我跟银行的往来比较没有那么多的时候，很难去算出这个授信比例，所以年轻的朋友们，哎，有些金融商品就比较难以去存取。那我们为了达成金融普惠，我们可以说，哎，但是你每个月都有缴电信费嘛，所以在这个过程里面，我们可以用你每个月到底是缴499还是1499来去算出你的授信的这个风险值。那这些都是金管会本来那个风险比例里面公式里根本就没有的东西，但是呢，只要有人愿意挑战，我们就说好，那给你一段时间，半年、一年，一段范围，5000人、4000人，在这个中间里面，你要证明出这个真的对公共利益有帮助，而且风险是在一个可以控制的范围。只要证明得出来，那么这个沙盒就成功，然后我们就会纳入我们的在60天预告期之后变成新的风险控管的这个安全准则。那如果这个实验失败，那也没有关系，其实因为所谓的失败就是下一次实验的参考嘛，因为这是所谓开放式的创新，所有这个过程都需要让下一个朋友们等于帮他付的学费。所以就是透过这种用社会的公共利益、金融普惠等等来达到法规创新的目的，我们希望政府的角色不再是以前这种指导的角色，而是慢慢是陪伴的角色，甚至是让民间走在前面，然后在各个地方出现实验之后，政府再把这些收集起来，变成大家都能够接受，或者虽不满意，但是都勉强能够接受的一些新的做事情的一些方法。所以这是数位的科技能够让我们一次进行非常非常多实验，然后把这些实验的结果进行综整。这个沙盒理论的确非常有趣。那对于台湾金融业，我们现在都常听到就是 FinTech 这个名词，那各家都有自己不同的策略，还有因应的方式。那你可请您跟我们分享您的观察。稍微再亮一点点，好，对，好，那我再转一次，好，等一下，好，对于台湾金融业投入 FinTech， 各家都有不同的策略，还有进度，所以可否请委员跟我们分享您的观察是什么？还有您认为台湾金融业在这方面的机会又是怎么样？是。其实就像我们另外一个就是刚刚您提到 DigiPlus 里面，我们特别在 AI Taiwan AI.TAIWAN.GOV.TW 提出我们国家的这个 AI 战略一样，我们看到的都是说，不管是 AI， 我常常把它翻译成辅助式的智能 Assistive Intelligence， 或者现在大家常讲的 AIOP，就是帮 AI 装上了这个眼耳鼻舌身等等的这些物联网的这些感测器，都是把台湾本来就非常强的就是硬体的这些元件的光学的声学的等等的这些硬体制造的这些能力，跟台湾也是非常强的就是在学术上面去进行机器学习深度学习等等的这些贡献，把这两组人结合在一起，一起来解决一些对社会有帮助的一些问题。好比像说像我们自来水这个常常因为塑胶水管嘛，漏水率其实是蛮高的，也就用 AI 去一起解决这个问题，这是 AIOT 的一个非常好的应用的一个例子。那因为这样的关系，所以我们就可以把产业链里面本来好像彼此之间对彼此的文化比较不熟的朋友们结合起来，不是一方要打倒另外一方，也不是一边去指挥另外一方，而是找到新的题目，两边都有贡献。所以 finance 跟 technology 也是同样的一个概念，像刚才我就举了一个金融沙盒的这个例子，这个例子里面的这个电信商本身当然有非常好的这个开发的能力，但是他并不是自己就取代了银行的工作，他是找一家银行来一起合作，意思就是说当这个实验成功之后，别的银行别的金融业者也可以循着这种去找新的创新的技术上面的团队，跟本来银行就很了解的怎么样子受人信任的这个信托的这样子一种能力，这两个加以结合去创造出新的契机来。那为什么我这样子讲呢？是因为在这里面不免就会有一些个人资料啊，或者是有一些相关的这个好像我需要很相信你才会告诉你的一些事情。那银行的强项
就像其他需要信托的这个职业一样，律师啊，或者是医师啊等等，心理师啊等等一样，为什么你愿意相信他，愿意给他一些资料，就是因为你相信他是为了你的利益在服务，是为了你想要做的事情在服务，而且随时可以给你一个交代。所以这样子的能力并不是任何一个刚刚讲的所谓 disruptive innovator 一开始就可以有的能力。如果你是一个新创团队，或者是一个掌握的一个新技术的一些数学家、一些工程师的话，你还是需要找到这些能够值得信任而且愿意去给出交代来赢得信任的这些金融业的非常擅长的这些朋友们来组队打怪，而不是好像觉得说一方可以把另外一方去压过去，或者一方对另外一方更懂。所以 finance 跟 tech fintech 这个字，它双方的这个是并重的，而不是好像一边去指导一边。是，那我们知道您有太多的成功创新的案例，那我们想要比较好奇的是，可不可以也请您分享一个从失败中学习，进而得到更好成果的创新经验？是，我想举一个大家可能有听过的例子，就是在2017年5月的时候，有一位设计师在脸书平台上面提出了一个案子，叫做报税软体难用到爆炸。那这个就是在2017年5月的时候，不但报税大塞车，而且呢，用 Mac 或者 Linux 或者用我手上这些平板的报税的朋友们，都忽然发现说，财政部用的那一套系统，就是叫做 Java Applet 的这套系统，已经被他的公司就是 Oracle 甲骨文所不推荐使用。所以大家在报税的时候呢，都经历了一段非常痛苦的过程，而且呢，雪上加霜的是，还有一位国税局的朋友们说，哎，那你可以跟朋友借电脑吗？那所以在这种时候呢，这个大家就非常非常的愤怒。那我们在我们的脸书平台留言板上面，80%都是说财政部长下台啊，这个什么官贸网络什么官商勾结啊，什么懒人包表情包啊，这个非常非常多了。那但是呢，我们就把化危机为转机，意思就是说，我们在政府里面有一群人叫开放政府联络人，他们做的事情就是会炒的朋友不是给他们糖吃，而是邀到厨房里面一起炒糖吃。本来是口部的炒，现在变火部的炒。所以意思就是说，这些骂得最凶的朋友马上就接到了一封邀请函，说哎，两个礼拜之后我们在财政咨询中心会有一个集思广益的协作会议，大家协同合作来设计下一个年度的报税软体系统。忽然之间风向就逆转，就80%的朋友都在提出非常有建设性的建议啊、想法啊、意见啊。所以这80%的朋友们呢，慢慢的声音有点问题哦，我们可以重新录这一段，这一题我来重新录一下，没问题。我调整一下，调整一下，调一下。嗯，哎，那我就不是关在这里好了，好吧，好的。那前面都没有问题吧？他刚才把后面的时候可以。OK， 因为我们有另外一个收音轨了，所以真的不行的时候可以听后面的。可以可以可以。不是跟里面讲一下前面？好像不吧，完全是，好像不是。对。OK OK。嗯，好。对，就刚刚说这个题。嗯，等等你 OK 才 OK， 后面没问题。是干扰。应该是干扰对。因为旁边有一个无线基地台，所以吗？是这里吗？对，你需要的话可以把它拔掉。可以先拔吗？对，谢谢。因为刚前面都没问题，是刚后来到最后面几句的时候，别，干扰你在。好的，不好意思哦。没问题，不好意思，不好意思。所以你要做的好，来准备。那我们先试讲一下，让我听一下声音好吗？好。您有太多成功的创新案例，可不可以请您分享一个从失败之中来学习的，得到更好成果的一个创新的经验？有，真的是有问题。正常。哎 ，Jenny， 帮我看一下你的 label 吧。有。嗯，奇怪。好。好，来准备哦。OK。嗯。现在声音是好的吗？现在声音好的，对。OK， 好来。好来准备。好来，5、4、3。好，我们知道您有非常多成功的创新的案例，但是可不可以请您分享一个从失败中学习，然后进而得到更好成果的创新经验呢？
是，我想我很喜欢的一个歌手叫做 Leonard Cohen， 他有一个习惯，讲话很流利。拿另外一个给我。OK， 慢慢来，没关系。好，慢慢来。不用这边，不用这边。抽空去就好。对，另外一个没事。会不会是这个问题？就是有一些失败经验，所以对，都是有一个这样。对，好比像说我们在录音的时候，常常会有一些失败经验。不过呢，从这个中间学习，我就可以更简短的回答这个问题。我这题应该那个有点无聊。喜欢的歌手是加拿大的 Leonard Cohen， 那他有一句名言，也是他一首歌的一部分啊，叫做“万事万物都有缺口，缺口就是光的入口。There is a crack in everything. That's how the light gets in。”那我们在公部门里面，其实往往会有我们觉得做得很好，好比像说像财政部的报税软体，它会自动带入非常非常多的资料，然后这个报税的流程也是非常的顺畅。但是呢，这是从财政部的角度来看，在2017年的5月，也就是我刚入阁半年左右的时间，就出现一道很大的缺口，就是有一位朋友来我们的联署平台上面提了一个案子，叫做报税软体难用到爆炸。那为什么这样呢？就是因为刚刚好在报税的前几个月用的那一套软体叫做 Java Applet， 刚刚好呢就被 Oracle 这家公司所不推荐使用了，所以一时之间 Mac 的使用者、 Linux 的使用者或者是其他的不同只要不是 Windows 的使用者，在报税中都碰到了非常大的麻烦。我们一整片的留言呢，都是在说财政部长下台啊，这个官商勾结啊什么之类一些不堪入目的一些负能量。那所以说呢，在这样子的危机之下，我们就请开放政府联络人，也就是我们在各部会里面专门去，不是会炒的朋友有糖吃，而是邀到厨房里面做一起炒糖吃的这样子一些朋友们进来。那在这个过程里面呢，财政部的开放政府联络人就公开的说，只要你在留言板上面有骂财政部，只要你有提出任何的批评指教，我们就邀请你2个礼拜之后来到我们财政咨询中心，一起来设计下一个年度更好的报税的体验。所以在这个过程里面，本来吵得最凶的这些朋友们，忽然之间一旦被邀进厨房，风向马上逆转，高达80%的朋友们都在提出非常具有建设性的具体意见。我们经过4次的协作的工作方，然后一起创造出了在 Mac 上面满意度高达96%的，就是去年的报税系统。那所以反而可能 Windows 的使用者要跟 Mac 的使用者来借电脑报税。不过当然，我们到今年我们希望不分作业系统都可以用这个新的报税体验。但这个毕竟是一个个案。那所有的系统，如果你现在用公部门的系统，你可以看到，我们从刚刚你顿点那个地方，我们再来一次，我帮你再一次，好，来准备 ，OK， 好，来三二。但是这当然只是一个个案而已。我们在通案上面，大家以前可能会看到很多公部门的网站会写说，这个只能用 IE 浏览器来浏览之类。现在连微软自己都不开发 IE 了哈，所以真的是旧时代的这个遗迹。所以在这个过程里面呢，院长当时的林权院长就说，我们能不能够通案来检讨一下所有的公部门的网站在跨平台的浏览器的使用，它的困难所在。
所以呢，我们就运用了教育部青年署的一个大专生公部门践行计划，我们把它叫做 Rescue Action by Youth， 简称 RAY 啊，就是缺口里边的那一道光线，去让所有的愿意来践行的大专生，在所有整个跨部会500多个网站里面，去找出跨平台浏览器使用体验上面不顺的地方，而且里面有1/3的朋友因为具有网页设计的专业，甚至还提出了具体的解决方案让各个部会来使用，所以一年之内我们就把所有这些问题解决到了80-90%。但是呢，这个计划本身呢也不是没有缺陷，也不是没有失败的，因为我们后来发现说这年头的学生啊其实用手机的比较多，所以说要他们去测试桌面版的网页啊等等，其实呢跟他们平常的生活习惯跟作业习惯不一定那么一样，而且呢他也需要相当多的这个咨询人员在旁边辅助，那在这个过程里面大家都觉得这个成本尤其是沟通成本是蛮高的，所以呢我们在接下来的一年，也就是说2018年，我们就改了一个做法，我们让前一届的学长姐来当小天使，等于让学生自己带自己。我们测试的时候呢，也是用现在大家用的最多的 Android 手机跟 iPhone 手机，然后呢一起来增进行动版的体验。所以果然第一个他愿意加入的这个兴趣就提高了，那第二个因为学生是自己管自己嘛，所以在这个过程里我们也看到了非常多由公部门公务人员可能完全不会想到的一些实际的做事的方法。那这些做事的方法因为这些见习生是带着礼物来的，所以说呢所有这些部会同仁都觉得这些新的方法真的不错，所以他们也更愿意用这些新时代年轻人习惯的方法来跟年轻人进行协同合作，所以可以说到最后是一个相当好的结果。好，谢谢，非常好。你怎么看待跟诠释 diversity and inclusion 是多元与包容？是，我有个朋友他在 Twitter 上面有写过一句话我一直印象很深刻，他说diversity is inviting all kinds of people to the party and inclusion is making sure that they all can dance。 那也就是说多元的意思是各种不同的朋友们都邀到我们的这样子一个空间来，但是 inclusion 的意思是说他们来不是只是来而已，而是可以发挥他们自己的长才。所以像我们现在所在的地方是空总的社创中心，社会创新实验中心，我们在 diversity 上面当然每天的各种不同的活动，因为我们是以联合国的永续发展目标为出发，所以都会让社会上面各种不同的团体有自己的专属的空间，像原住民族的语言圈学习的空间就在我们隔壁而已。那但是呢我们还要确保说重点不是说有原住民族的朋友，有生长的视障的朋友，或者是有像西汉尔的这些朋友们来而已，而说他们来之后他们透过他们独特的视角也贡献到了这个空间。像大家进来的时候可能有看到一些很有趣的桌球桌啊，或者是一个足球场啊等等，让人印象深刻，这些其实就是汉尔们在做艺术创作的时候所看到的这个世界。因为即使是一个艺术治疗师，其实也画不出这么让人印象深刻的一些视觉的线条来，那就是因为我们知道说这些汉儿们他们看世界的方式跟我们是不一样，他们有个独特的视角。所以在空总的社会创新实验中心里面，我们在规划空间的时候，我们就加入了他们用一个比较是几何的方式来看到的这个世界，而不是像我们可能是透过文字或者数字的方法来看到这个世界。那这个我觉得才是真正的 inclusion， 就是说当他们来的时候他们会觉得我是这个空间的设计者，我对这个社群的营造有我自己独特的角度，如果缺乏了我们这个角度的话，这个社群就不那么完整，所以是这样子我觉得才是真正的 inclusion。那因为我们这个多元性呢其实也有包含性别上的平等，所以对于您来说您认为就是性别的影响力是什么，那这个世代最需要讨论跟解决的性别问题又是什么？是，当然我们要了解到就是说台湾在性别的平权方面其实是整个亚洲不但是第一而且是领先第二很多的这样一个地方，所以我们要了解到说我们在一个性别平权状态这么好的一个情况下，我们要透过一个叫做 intersectionality， 就是多元交织的这个想法，就是当年的争取
妇女权益的这些朋友们设计出来的各种各样子的想法啊，不管是所谓的性平的这个名额、性别影响的评估、专属的性平会等等的所有这些组织，我们在做不管是原住民族转型正义，或者是在做其他的不同的少数的朋友、新住民啊等等的时候，都充分的运用这样子一套做出来的很好的一个从培力、赋权、平权的这样子一个阶段去照顾社会上各个不同的朋友们。所以就是我们在一个优势地位的时候，可以回想在以前还是弱势地位的时候，然后呢透过同样的这个培力的过程去帮助社会上现在还在弱势地位的这些朋友。那当然我们当然还可以就是做有各种做得更好的地方。我觉得在性别影响上面，我很喜欢一句话说Biology should not determine destiny，就是说一个人他长成什么样子不应该是决定他的命运。所以随时在台湾也好，在世界上也好，只要别人因为你的性别角色就赋予你一个可能这个幼小的无害的欲望的客体等等的这种 social script，或者是说赋予你一个就是要当照顾者啊，或者生育者啊等等的这些任务的时候，自己可以想想说，这是不是我认同的 destiny？ 如果这是我认同的 destiny 的话，那当然就发挥到最好。但是如果不是的话，那不要让你的这个 biology 变成别人好像可以决定你的命运。好的，那我们最后一题，就是吴家来一趟。非常关心我们的视障朋友。那在马拉松的时候，我们让视障的学生写下小时候的职业梦想，例如甜点师傅啊，或亚运选手等等。那我们想要请问您，小时候的职业梦想是什么？那您又如何去追梦呢？是，因为从小我爸在教我的时候啊，他就不断地运用他叫做苏格拉底方法的这样一种方法，就是说不管我哭啊闹啊怎么样都没有用，我一定要讲出一套道理来。而且我讲出道理之后呢，还不能是歪理，因为他会不断地去提醒说，哎，你有没有想到这个，你刚刚讲的这句话跟另外那一句话好像是互相矛盾，这好像有这个循环论证的嫌疑，这可能有假设前进的嫌疑等等的这些状况。也就是说他并不是教育我什么东西或灌输我什么知识，他要确保我脑里面的想法是彼此一致的。而且当我们在行走这条思路的时候，就是思想的道路的时候，可以越走越宽而不是越走越窄。那所以呢，像这样子一种苏格拉底式的这个培养方法了，我从小就非常的熟悉。所以我从小第一个认识的职业，也是我比较想当的职业，就是思想工作者。那思想工作者当然所谓哲学家了，这个是古代的一个讲法，我想现在大家都可以透过不同的哲学的想法去更加了解我们所在的世界。而且当新的事物出现的时候，如果你有思想工作的训练的话，也比较不会应用旧的方法去解释新的事物，而是能够因应新的事物去创造出新的思想的道路来。谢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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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谢